我这一集啊，主要会提到啊，为什么 Sony DB10 Mark II 啊，它会被称为 Vlog 神机？那它到底能不能拍摄？到底能不能当备用机？到底会不会热档？以及夜间拍摄能力来做探讨。那影片开始之前，还是要宣传一下我们这个频道。我们是 Win 的镜头之后，我们专门把镜头后面所发生的大小事情，包含剪辑、器材评测、器材使用以及教学。如果你们对做影像有兴趣，也麻烦帮我们点赞、分享以及追踪哦。首先是画质啊，老实说，真的有吓到我。超好，放眼望去，30000块等级的可换镜头的相机啊，有几台有4220bit 的？就我了解啊，没有。那4220bit 跟一般的4208bit 有差吗？当然有。例如8bit 啊，每个颜色的通道只有256个亮度级别，但10bit 它有1024哦。差了4倍，它能保留更棒的色彩质量以及细节。当然有人会说啊， Vlog 不就是内容取胜啊，画质不重要。但我还是觉得啊，你的内容能取胜吗？当然不行啊，不然早就是百万网红了。所以我们还是要把画面拍好看一点。第二点，使用体验啊，我长期使用下来啊，我觉得啦，因为它只有一个转盘，所以对我来说啊，刚使用上来是有点不方便。但其实它的萤幕还不错，所以你只要点，假设我要改变光圈，我只要点光圈，然后我就可以用转盘去更改。我觉得习惯之后啊，不影响我的使用体验啊。然后再来是裁切的问题啊，我通常出去拍啊，我都还是习惯拍 4K 4220bit， 虽然本身就有裁切了，但如果今天没有上稳定器啊，我还是会把机己防守阵打开。虽然裁了又裁，但我认为画质以及稳定度还是最重要的。真的不够广，我再开 1080p， 大家甚至可以看一下我手持的画面哦。这颗1650本身有防守阵，然后再加上我开启了积极防守阵，双重防守阵的效果下，像不像稳定器？这边提供大家一点点小技巧啊，很多人都会啊，就是这个把手买着，然后他就这样子拍。可是你们看哦，如果你今天这样子拿，因为你的轴心距离的相机比较远，所以你看我稍微晃动，相机晃动度会比较大，所以不要这样子。那有些人会想说，好，那我就当类似当稳定器啊，我这样子用也不是很 OK。如果你们真的要拿相机往前走的话，我在这部影片啊，我有提到它的比较细节的地方。那我这边也简单跟大家说一下，我会建议如果你要拿着走啊，把手拆掉，不要使用把手。然后我们相机的使用方式是这样子，萤幕可以打开，然后这样子握，这样子在走路的时候，我其实移动很小。所以我就可以很平稳的这样子运镜，很多人会这样子，可是我也是比较不建议啦，因为你看这样子一样会比较容易晃，再搭配一点点脚步的技巧，就可以拍出很稳的画面。OK， 再来就色调，这台相机啊提供非常多的风格颜色，那基本上我比较不建议去乱用这种颜色，因为就像我啊，我最喜欢用的就是 IN 这个风格，但其实它也不适合每一种场景哦。这台相机它新增的 SC Nitone 啊，这个风格会出现在比较新的机型，那它是一种不需要还原的 S-Log 档，如果你本身不喜欢那么重的风格啊，我非常建议使用这个模式来拍摄，基本上不需要任何调色啦，我觉得就很美了。好，再来它为什么会称为 Vlog 神机？除了上面讲的啊免调色的风格档之外啊，它还有很多功能，例如一键景深啊，我通常很喜欢用最大的光圈来拍摄，因为我觉得这样子拍起来会比较好看，所以我那时候就觉得这个功能是不是多余啊。但我觉得我这次用完之后，我发现啊，如果今天你要拍合照，其实它蛮好用的，就是你按下去之后它就会缩小光圈，这样子可以确保整排大家都是清楚的。产品展示模式呢，我觉得这个也是很好用啊，它针对距离比较近的去对焦，所以它不会去锁定你的眼睛。然后影视部落格的设定啊，就是上下帮你加了黑条啊，这功能我觉得看看就好了啦，不一定要使用啊。然后还有拍摄灯光，就它这边有一颗红色的灯光，就是可以提醒你正在拍摄，因为有时候我们拍部落格不是就这样子拿，这样子拿其实你虽然有萤幕啦，那但是如果有一颗会亮灯的话，其实它更容易提醒你正在拍摄。然后它还有网美最喜欢的内建柔肤效果，那我还是建议啊开中到低就好了，不然真的会失真。 OK， 第三点我要评测的是麦克风啊，它内建麦克风有3种的指向性啊，那分别是在录影的时候啊，你可以自由的切换哦，大家可以听一下，现在是往前，然后现在是 auto， auto 的情况大家听一下声音，然后现在声音是转向我，我是在镜头背后。大家如果是在外面拍摄，还是会建议把遮顶假发，就是它的遮风罩
还是把它装上去啊，因为这样子可以避免风切声。然后如果你真的想要比较清楚的声音呢、啊，我还是会建议上无线麦克风或者是强麦。第四个特色，电池的续航，我觉得超赞的。这一点我觉得应该是从第一代升级到第二代最棒的优点，因为它真的很省电哦。就是我也没有一直拍，但是就是一直开开关关，那差不多一天半我才换电池，当然还是要看每个人的使用时间而定啊。好，第五点，我到底要买哪一个版本哦？我们来以 PC 用的价格来说啊，这台相机一共有三种价钱，就是单机的29980，镜头组呢是32980，那手持握把组是36980。如果你今天没有半颗 Sony 的 APS-C 的镜头啊，我非常推荐直接就是买镜头组。那它这一颗1650。F3.5 到 5.6 啊，它镜头非常的小，那重点是呢，它带有电动变焦，可以透过这个变焦环，那可以很轻松的就做到变焦，我觉得非常的方便。这颗同时也升级了第二代哦，所以不论是对焦啊，你变焦的顺滑度或是防守帧啊，其实都比第一代提升了不少。那如果你觉得光圈不够啊，你想要比较大光圈的变焦镜头，我会推荐的是 Tenon 1770 F2.8， 这一颗是恒定大光圈，但记住哦，这一台相机是没有防守阵的，它的防守阵只有一个叫积极的功能，但是它就是会裁切蛮大的，所以你在镜头的选择一定要选择以有防守阵的为优先哦。最后一个，这个握把到底有没有需要加买哦？我觉得就看你的使用吧，我用起来是蛮方便的，因为它同时有这些，我可以做拍照、录影、变焦呢，甚至景深的切换，同时它也可以很好的放在桌子上当一个桌面脚架。第六点，被称为 Vlog 神机，那到底能不能拍照？当然可以啊，你把你机顶这里的开关往旁边切过去就可以拍照了，拍照效果我觉得也很棒啊。第七，如果你今天是录影师啊，它到底能不能当备用机，或者是你的第二镜位、第三镜位？当然可以，我觉得非常的称职，主要是因为它拥有1220bit 啦，所以它的画质非常的好。我们甚至可以来跟它的老大哥 FS30 来做比较哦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是同一个场景哦。那我都是用 4K 4220bit 来拍摄，也是用同一颗镜头1018。我们可以停格看一下，我们放大到四倍，有看到两者有落差吗？基本上我看不出来。那我们来看另外一个哦，我一样也是放大到400%，你们可以看出中间的差别吗？所以你如果要当备机绝对可以，但我觉得还是要注意的是它过热的问题啊。我之前有说过，我在拍摄1220bit 的时候啊，13分钟它就热档了。 OK， 我又再测试了两次，因为网友说啊，其实可以用更高速的卡，那我第一次我使用的 V90， 结果19分钟后就出现过热警示，然后21分钟它就热档了。我想说那我再试一次好了，我等它完全都冷却之后啊，我再测试了一次，我这次换 V60， 结果36分钟后才出现过热警示，但因为我的记忆卡已经满了，所以我也不知道它什么时候会热档，所以我测了三次啊，三次的结果都不一样。但不管怎样啦，我觉得都不是让人放心的拍摄，所以如果你真的要当备用机啊，我还是建议要加一个风扇啊。 OK， 第八点，如果你有第一代的 Libby E10， 有没有需要购买第二代，或者是第一代的 Libby E10 它的二手能去捡吗？ OK， 第一代啊，它是2021年啊，当时它只有 4K30 格，那没有1220bit， 当然第一代还是有产品展示模式，那背景闪景的按钮啦，配备有三项麦克风，但是它没有直立翻转，就是我们这台的好处就是你在拍横的时候，我把它翻转过来，它所有资讯会跟着转过来，这样子还蛮方便的。然后第一代有最大问题就是我刚有提过啊，就是它的小电池、FW50， 这个真的很不耐用啊。这一代电池变这么大颗，我觉得就很值得买了。所以如果你问我，我是不会推荐你再回去买第一代。OK， 最后一点，我们看一下这台相机的暗部的表现啊。我在室内做测试，那我同时使用了 Libby E10 Mark II F30 跟 F3， 然后全幅果然是全幅啊。F3 一路碾压 APS-C 的这两台相机。那严格来看啊，我还是觉得 F3 的表现是比 Libby E10 还要好哦。但这个是 200% 的放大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实际的拍摄，其实这样的表现我觉得已经很不错了，如果你今天能搭配大光圈的镜头拍摄一定是更棒。 OK， 我们今天就针对这一台相机长期使用的评测，我把它列出九大点来跟大家分享，下一集我们来谈一颗镜头，全世界第一颗全幅恒定大光圈 F1.8 的变焦镜头，那我们就拭目以待。我是问一下 West， 我们就下次见咯，拜拜。